要，第三个它长不够高。我每次削的时候，如果说你长鸡翅的话，你的制服可能要特别量身定做，因为很多鸡翅的制服都是170公分那种 size， 哪有那个嘛猴子那个体格那走不去啊，对吧？走不去啊，对不对？结果有一天监工讲说，哎，我考上了，我还跟他讲说，长荣真是烂，为什么？你这种货车人也要，你知道吗？结果果不其然，照我预料没有错，但是他也很认真啊。他在长荣飞训练2年里面，他几乎每天只睡3个小时、4个小时，因为他其他时间都在背书，他真的很背书。他也被刷掉过，其实我每次他被刷掉的时候，我就跟他讲，我说长荣果然英明，为什么？你这种咖小。长得不怎么样，不是你技术不好，我说哦，是你谁干败啊，谁干败就摔了。对，知道谁干败，结果他也不死心，他常被刷掉，他不死心，他去考虑了，知道吗？对，所以我说很多时候我是做一件事情是一个毅力，一个理念的问题，你知道吗？他会去考虑的。立荣就比较不会故意塞帮，为什么？我说哈，一个人一个鸟一个坑，你知道吗？因为立荣它国内线飞比较小，你没看立荣飞多小？比较小的，它那个小个子刚刚好，你知道吗？对吧？它个子不大。那毕竟长荣，你说那什么747啊、微博，那77驾驶舱这么大一个，它那个个头的时候，可能真的对，我们还笑他说抓到杆子踩不到脚蹬，踩不到脚蹬。然后去立荣飞了8年。飞8年，然后每次他跑到附近来找我，因为我父亲的那个办公室就在华安的那个大楼隔，他一直在找我，他说我想去考华航。我说你对这大飞机还是不死心啊？他真的我跟你讲，我说你对他大飞机还是不死心啊？我说长荣经理告诉你说你不适合玩那个大飞机，其实他就立荣飞8年，其实立荣飞8年蛮辛苦。因为他也是碰到我也是一个人没碰到他，我就在桌表碰到他了。你知道他这整个头发这一边全部都白掉了，可能是压力。为什么呢？他说好累，他说累在哪里啊？他说早期有国内线，一天飞8趟，他说比台北市开公司还累，一天飞8趟，这样8趟下来，整个人头都昏了啊。可是他还是熬下来了，有一次我在中文奖看到他那时候带个女朋友是空姐，2个穿制服在手牵手。我说你们公司没有规定说穿制服不可以手牵手吗？他那女朋友好漂亮。好，结果后来他说他考华航，我说他考华航，我说你不要开玩笑，我说那个华航那个地方不是你去的地方，为什么呢？你看，各位你们有没有看到华航的机师每个长得是高高帅帅，有没有这样？对不对？结果好死不死真的没让他考上了，你知道吗？就他现在飞什么飞机？飞是A340，A340各位知道吗？那个民航机目前你常看到的民航机有4颗引擎的2种飞机，一个是747，那空中巴士它是出的 A340，也是4颗引擎，大飞机。他果然是圆着他的梦想，他现在还在华航飞 A340，现在应该当机长。那个机长不要戴帽子了，那可能走一走，那帽子会考下来，你知道吗？会考下来。他当机长，他应该当机长这么久，那么久的时间，他就跑去，之后你看他的梦想就是说我要去飞那个4颗引擎，虽然说他没有飞到747，但是他至少飞了 A340也不错。你知道吗？因为他当初，因为他那个华航的那个飞行的模拟机模拟机以前就在华航那个中央舰那个华航那个大楼那个后面后面，刚好就是我那时候上班那个地方的那个旁边，他也是他来飞模拟机的时候他空了那种找我下一个，我就跟他讲，我说当初华航的真的要我，他说不是，他说同学，我是一个新年。我死都给他骑上去，对不对？知道吗？
那他也奋斗了很久，他现在不错，他现在好是，他现在号称叫什么知道？啊，你没有房子住是不是？啊，我就要房间住，哎，我就要房子住，哎，我就要房子住，他就变这样子，对吧？啊，所以其实我就说嘛，如果说你要是说真的，比如说你的目标是说啊，我要去考技师，你不要硬冲的说啊，第一次没考过，第二次没考跟国父一样，讲完国父嘛，革命成功也要12次吧，是不是？你冲12次下来，你几岁？不会怎样，知道吗？想办法去先进航空公司去以后，2年，你技术老师跟你讲2年，他有内招，你考内招，内招的话很简单。就是把你送到民航局去体检，哦 ，OK 了，好，然后回来去训看，训了过了，那个什么，就去飞，是吧？那老师他们进去，如果内招进去的话，那没过被刷下来要赔钱。啊？要赔钱。刷下来，那就再回来拿着扳手而已啊。但是，我还没有看过说公司内招的被刷下来，因为理由很简单。公司里面的人你不认识是不是？考试教官你不认识，他不认识。考试教官你不认识，你以前老板认识的，不是这样的吧？啊，所以说我还没有看过说有内招的那个考不过的。你看我们附近有个小姐空姐，40几岁她才开始要去转技师，现在没有，40几岁。他原来是空姐，阿嬷，因为他已经是老做厂长，对，他就走，一样可以走，对吧？对，所以说我每次很多跟你讲哦，我每次跟很多人讲哦，我说你要圆梦哦，不要直就想说啊，我去考航空公司啊，考技师不过，今天没过，我明天再考，后天再考，你没想到岁月一直在流。到最后变成是这样的，你没有考，为什么？因为像空姐是到26岁，你超过26岁基本上就磨损了，对吧？可是你为什么不要说在考这个中间不要浪费时间，不要浪费时间。那个先想办法进航空去，进航空去，然后你那时候等到内招来的时候，那你就去考对吧？内招你就去考因为这样会比较快。你是招比较有机会。上去。这样子讲哦，就好像我每次讲哦，考航空是跟读书一样，有人有钱有能力啊，他去从高中毕业开始去考自己的大学。有些人没钱没能力没关系，我读业界部的那个什么私立的大学，我出来一样大学毕业，不是吗？对吧？啊，不是吗？但是后来到职场上，就看你另外一个表现。但是跟你学校出来是2回事，啊，我说你一定要这样做，你不要说啊，我一个脑袋就想说哇，我无论如何补习也好，干嘛也好，我一定要去冲进台大，对不对？我没有冲进台大，我今天我是王八蛋，对吧？可是你不要第1年考过，第2年考过，第3年考过，不是告诉老天不是告诉你说你不够努力，是怎样的？你是努力错方向，你知道吗？是努力错方向。所以你不知道，我现在我的朋友里面，从维修出来的，现在线上飞机至少8个以上，至少8个，他们是对飞机有兴趣的，他就是这样，他就是在做飞机维修的空档，在做驾驶舱，你知道吧？他是对那有兴趣，所以说我说嘛，飞行是有兴趣。你看我的儿子其实也是长得是什么，应该讲说，不是说长得很帅，但至少还能看。也不是说我一样，至少像个人，对不对？至少像个人，但是他醒来了哈，他醒来像个人啊。那我就跟他讲，因为他以前有认真跟我讨论说，我想去考啊。那我就直接跟他讲，我说好，很严酷一件事情，我不可能用我的关系让你进去，因为那是害死你。因为你如果说你要是说标准没到的话，你就要进去的话。为什么你知道？飞行这东西是真材实料，你会就会，不会就不会。你不会，你硬要装会，结果是干嘛？
老天爷就叫你趴在水沟里面去，不是吗？对不对？这很现实。我说我不能帮你，为什么？我帮你等于害了你，啊，我帮你等于害了你，为什么呢？因为我说你不像你老爸是在地面上做火机有什么好处，你知道吗？你锁螺丝以后，他看过，哇，3个人看过没问题，好，我签你懂吗？你看飞机，你知道你开飞机讲，真的有什么紧急状况来的时候，我问你，你要去问谁？只有问你自己，你懂吗？啊，只有你自己有办法去处理，对吧？啊，所以你看，我说这个逻辑不一样，所以我跟我儿子讲，我跟我儿子劝退呢，你知道吗？我叫他说不要想太多了，为什么你知道？我说凭你这种脑袋这种反应啊，不要啊，不要开玩笑啊，不要找人家航空师麻烦啊，不要找。因为我也有曾经问我儿子说，那你想考航空师那个你想考机师的动力在哪？他说：“哎呀，这样赚的钱比较多，干什么？啊，是啊，问题是我保险领的也多啊，我怎么不知道？对不对？今天我今天不是讲说当机师危险，啊，因为毕竟任何一个工作都会危险。问题在哪里，你知道吗？要看你的动力在哪里，你的目的在哪里，你懂吗？啊，目的在哪，动力在哪？啊，你看，就像我一个朋友这样，对不对？他的心是说他真的是喜欢到国外到处去玩，啊，你知道？”他一想到飞行，他是整个晚上会兴奋到睡不着觉的，你知道吗？因为以前我们在国外跟他飞行的时候，你知道吗？人家是乖乖的平飞啊，他不是，他要打个spin，你们知道吗？像那个特技不是那个飞机这样的吧？对吧？因为spin我们讲的spin很危险，spin 3圈，他开始打转了，从地面上从下一个那个3圈对吧？3圈之内你要是没有脱离的话，你就会过来，因为。它会重力加速会一直转更快，你就救不回来3圈。我3步时我在地面上都看他这边玩，我想说，结果玩下来还很兴奋很嗨，你知道吗？我说我靠，那谁？哎，我说当初中华民国空军没有请你去，真是太浪费了，太浪费了啊！所以我说这个是一个路径。好，那今天呢，我们这个礼拜呢，我们讲的是那个航空结构啊。航空结构来讲话呢是那个航空结构来讲话，那当然你说啊，老师，那航空结构是不是那一个很专门的东西？是，我可以说是，也可以说不是，因为早期是，为什么说早期是？因为早期的航空结构是分开了一个单独的维修系统啊，维修系统。但是现在是慢慢渐渐合并，为什么呢？因为航空结构目前在现在的民航界讲已经很普遍在用了，包括军用飞机，尤其是上次那个阿帕奇不是阿帕奇来台湾也是风风雨雨，对吧？你看阿帕奇上次摔在民宅里面，大家才发现哇，原来阿帕奇全身都是复合结构，对吧？好，复合结构，因为现在不管说军用飞机、民用飞机也是一样。它用的都是什么？用的是复合结构。为什么要用复合结构呢？因为我们先讲概念因为那个谁，因为它一般来讲的话，飞机在空中、在地面，只要它在操作那个阶段来讲的话，它都要承受这些东西这些东西。第一个，它要承受伸展力。我不是每次讲吗？飞在地面上怎么样？是这样。空中飞的时候讲，而且现在更明显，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以前的早期的飞机是用阿鲁米做的，用铝做的，但是现在飞机用什么？用复合材料做的。我跟你讲，那个翅膀那个上升那更明显，你知道吗？因为早期飞机飞的时候，你还看不到翅膀会往上抬。可是你看现在飞机，你看你们去看飞机，你知道飞机在空中是不是这样？可是你在地面上看到是这样啊，所以你坐在那个鸡翅膀旁边，你可以看到鸡翅膀这样子，对吧？其实鸡翅膀在摇的时候，你不要怕好不好？不要怕所以其实我每次跟很多人讲，我说坐飞机你不要怕，为什么你知道？只要空姐还可以问你说你要喝咖啡还是喝茶的时候，一边玩弄。只要空姐没有空问你说，就是好，你坐了好久，奇怪，空姐没有理你的时候，表示讲飞机有问题。OK， 为什么？因为飞机有问题的时候，空姐要去协助，所以他没有空帮你送什么咖啡或茶的他搞不好他连咖啡跟茶都给你收起来收起来。为什么收起来？因为搞不好人家会出什么状况那我们大家知道一点所以它会呈现一个伸展力。因为飞机它在空中的时候，机身也是一样你知道
我前面不是讲航空物理不是讲说它会有舱压吗？像它打舱压，它会跟气球一样会站起来，当然不会站得很明显了，对吧？不会说啊，你在飞机下然后地面上那么瘦，结果到空中呜一人变胖子，不是哈？它当然它的膨胀缩小，事实上是你看不到的啊，你看不到，所以它会有一个伸展力，机身也会有一个伸展力，机翅膀也会伸展力啊。那机尾巴它就是这样甩啊，机尾巴真的会这样甩啊。老师不是开玩笑啦，所以它就是一个伸展力。那伸展力相对的，因为你的伸展力相对的非结构会有剪应力。我上次讲剪力是怎样？是两个方向水平，但是不是，是两个水平的力，但是方向相反的力，叫剪力啊，剪力。各位看剪刀有没有？剪力对不对？它会有一个剪力，为什么？因为它要伸展。相对的，因为它要有一个伸展应力，就产生一个剪应力以后，那它的飞机有没有寿命的问题？有。所以说，变成说我们飞机每5年，它一定要去做一个结构检查，就把飞机里面东西全部拆掉，全部拆掉干嘛？你知道吗？把飞机结构一个一个，真的是一颗铆钉一颗铆钉，那个用灯这样一个照一个照一个照一个看啊，一个看，看不到地方是照 X 光啊，照 X 光。所以我们讲说，飞机的那个维修的技术有没有？是各行各业都要，包括医学都要。啊，为什么？照 X 光你要会，可是照 X 光是在学校在哪里学？医科里面学的。啊 ，X 光嘛哈 ，X 光是医科里面学的，超音波也是医科里面学的啊。那看不到部位，它是用超音波或用 X 光去照。那看得到的地方就是用眼睛去看，而且不是只有一个人看，有好几个人。所以说5年的大结构检查呢，是我们叫做大拜拜，好，大拜拜。你在长荣航太里面啊，那种大厂对不对？3部是进厂，你去看全部拆光，那大部分都是做5年的大结构检查，啊，5年大结构检查就是要检查它的飞机结构，为什么？为了飞机结构，看哪里有裂缝有没有？各位记不记得？